大家好，我是加密教授。今天想和大家探讨一家近期在华尔街引发热烈讨论，甚至可以说是被普遍看空的公司——发行 USDC 稳定币的 Circle， 也就是我们今天要谈的 CRCL。如果你最近关注过 CRCL 的股价，你可能会感到担忧，市场情绪极度悲观，利空消息集中爆发，股价甚至一度下跌超过70%。从财报来看，短期利润大幅下滑，甚至出现了腰斩的情况，这无疑引发了投资者对其盈利模式和成长性的深刻担忧，再加上整体宏观环境不佳，美联储政策的不确定性以及加密货币监管的日益趋严，这些负面因素叠加在一起，使得短期内 CRCL 股价承受了巨大的压力，形成了市场一致看空的格局。为什么华尔街普遍看空 Circle？ 一句话概括就是利空因素集中发酵，基本面、消息面与宏观面皆为不利，导致华尔街普遍看空 Circle 短期走势。但是在这样一个看似乌云密布的时刻，我们为什么还要站在这里深入探讨 CRCL 的投资价值？甚至为什么还有一些具备前瞻性视野的投资者选择持续重仓？这就引出了我们今天的核心观点：在暴风雨来临前，少数人选择进入港口深水泊位，准备迎接大浪后的全新航程。我们不能仅仅用华尔街传统的线性风险模型来评估 CRCL， 我们需要从时代变革的非线性视角来看待它。我们押注的是未来美元体系可能的重构。首先，这是一个结构性的机会。随着 AI 技术进入自主经济时代，机器与机器之间的交易将变得极为频繁。在这样的数字经济中，稳定币正在逐步成为不可或缺的结算层基础设施。其次是金融秩序的重构。美国正在积极布局数字美元，而 CRCL 作为 USDC 的发行方，正站在未来数字货币体系的核心位置。那么 CRCL 具体有哪些核心投资亮点呢？第一，稳定币的领导角色。USDC 作为目前市场上最主流的美元稳定币之一，在数字金融生态中具备极高的信任度与广泛的使用场景。第二，技术驱动的未来 ，AI 与金融技术的深度融合，推动了自主经济和机器世界美元的出现，这将极大的提升 CRCL 在未来的核心竞争力。第三，政策支持的红利，美国政府及金融监管机构对数字美元的规划，促使 USDC 具备了显著的政策红利和合规优势。第四，稳固的市场地位 ，CRCL 已经深入全球政府、银行及顶尖企业的金融根基，形成了强大的护城河。基于以上分析，我们对 CRCL 现阶段的投资建议如下：我们必须承认短期风险的存在，受市场情绪影响 ，CRCL 仍有高波动风险。我们需要时刻警惕宏观政策与监管的变化。但从长期机会来看，押注未来美元数字化、AI 金融革新与全球金融体系重构 ，CRCL 具备巨大的结构性成长潜力。在投资策略上，我们建议可以考虑分批建仓，将其作为长线底仓配置，耐心等待市场认知的修正与价值的回归。同时，风险控制至关重要，建议设定明确的止损位，避免因短期剧烈波动造成不必要的损失。接下来，我们来看看具体的技术面与交易策略。目前 CRCL 的价格面临几个关键的阻力位，110到120美元，这是4月中旬多次触及并回落的位置，属于短线阻力区。如果能突破并回踩确均，将是一个偏多的信号。120到125美元，这是3月下旬高点的前期攻击区，也是一个较强的阻力位。而在下方，我们有几个重要的支撑位。100美元，这是一个重要的心理整数位，价格多次在此附近震荡，是短线重要的支撑和止损参考。90到95美元，这是3月底至4月初的盘整带，属于次级支撑区。84到88美元，这是先前的明显低点，如果失守，将意味着结构性的下破。针对不同的投资者，我们制定了3套交易策略。第一套，保守趋势确认策略，偏短中线，适合希望跟随趋势、降低被假突破套牢风险的投资
资者。进场条件：等待价格放量站稳，并回踩确均110到112美元后买入，止损放在100美元下方，例如98到99美元。目标：第一目标看120美元，第二目标看125到140美元，建议分批获利了结。第二套节奏化分批建仓策略，偏中长线，适合愿意分散时间风险、长期看好基本面的投资者。进场条件：分3次在103、现价95、85区间分批买入，每次投入总资金的30到35%。止损：每次建仓设定对应的止损，例如103建仓的止损放95， 95建仓的止损放85。目标：长期持有至120美元以上，或根据 USDC 及监管进展等基本面事件进行调整。优缺点：优点是能有效分散时间风险，缺点是资金回报曲线可能较慢。第三套保守空方或等待破位策略。操作建议：如果价格放量失守84到88美元，并确进下破，可以考虑短线做空或减仓。止损：空单止损放在最近的回抽阻力位，例如在84做空，止损可放在95。总结来说，我们认为 CRCL 是一支被市场严重低估的股票，现阶段非常适合具备长期视野和一定风险承受能力的投资者进行布局。若是喜欢本期影片，欢迎订阅、按赞、开启小铃铛。投资是一场认知的变现，让加密教授带您穿越短期的迷雾，看见数字金融未来的广跨星辰。